哦，GA 主要是看你网站的流量啊，那 Alisa 是主要是看你的网站在各地收集上来讲的你的排名，然后 SmearWeb 是主要是看你的竞品，网站竞品的那个资料分析哦。比如说打上，这因为它都是全部都是英文的哦。它全部都是英文的，可是你可以去网看哦，它可以去判定说你的那个分析说你的竞争对手都是从哪些网站进来比较多，然后自然流量比较多，还是关键字搜寻会比较多哈。那这个还蛮不错用的啦，有空你们可以去网看这个东西，这个平台哈。那会影响到主要来讲的话，我们看的流量分析主要是看搜寻、随机搜寻、社交和连结，就是所谓的你贴连结，你参照你那个你贴连结给别人，然后人家看你的连结这样子哦，分享连结，按直接流量来源。那 SEO 呢是属于随机随机搜寻，就是打上你的关键字，然后能够找得到你也是哈。那会影响到 SEO 的一些权重，大部分就是社交就是你的流量这些都会影响到你的 SEO 的一些评分哈。好，那这边要跟你们讲的就是说你们的商业模式，就是你们网站来讲的话，就是第一个你的网站是做企业是企业对企业，是企业对客户，还是你是主要是做客户对客户，或者是说你是客户对企业那这三种通常是比较适合在用于我们中小企业比如说你的是做 B to B 但是我相信应该你们班上大部分都是做 B to C 比较多吧，都是做企业对客户比较多那什么是 C to B 你可以看这一段华语讲的一个影片。15年後の私へ、今よりもっと上がれ。那我们看完商业模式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网站来讲的话，有分付费主机和免费主机。你们现在君辉们在用的应该叫做免费主机，这样了解吗？也就是说我不需要去付费，那我就有一个网站空间，那这个网站空间我就可以在里面架网站，那自己来玩。但是如果说你真的要做生意的话，要给人家看到的话，你就要用付费主机。像我就是用付费主机，我一年的主机这样全部加起来，大概要快1万块，但是都是比较稳定的方式。那这几种呢，这边有5种，大概你们可以参考一下。第一个是你要找主机的话，第一个是稳定性，那第二个是网站空间，那第三个是流量限制，第四个它的控制塔好不好操作，那第5个是我觉得是最重要，就是客户服务和技术资源。那什么叫做你们有教什么是网站空间和流量限制吗？有没有？都没有教。OK， 好，那我大概跟你们讲一下什么叫网站流量和那个稳定性。好，比如说打上网站主机空间，网站主机就好了。好，那我切进来看一下，好，比如说看一下，我随便点一个，好，比如说这个。好，你进来之后呢，它这边会有一个主机那它有分这么多主机，那到底要选什么主机？就选这个 Linux 主机就好了，不要选择什么 Windows 主机。那这边有跟你讲，
哦，它有分什么主机经济型、商务型、专业型、旗舰型，这个就是你的空间和限制。你的空间20G， 就是说你的图片加你的档案加你的什么影片上传到这个空间，你就只有20G 可以用。就像我们的随身硬碟，你只有16G、20G、40G， 你可以存放资料而已，超过就爆掉了。这样懂吗？那每个月的流量限制就是只有350G， 也就是说人家进来你的网站的流量大小，比如说浏览什么次数什么什么，下载什么，或是说干嘛干嘛之类的啊，就是你有350G 可以看，可以拥有350G 的人进来你的网站里面，超过就爆了，这样了解吗？啊，那它多少钱呢？这边没有写。那主机呢？它有分台湾机房、新加坡机房、香港机房。好，它有分台湾主机、新加坡主机、香港主机和美国机房。也就是说，你看你的网站，你的网站要放在台湾，还是放在新加坡，还是放在香港，还是放在美国？哦，因为这个会牵扯到说你在做搜寻引擎，然后以及搜寻关键字时候会有关系，这样了解吗？觉得换你们讲。哦，会有关系哦，就是说刚才讲到的就是你的主机啊放在。哦，你的主机是放在台湾，哦，那你是做台湾生意，那你主机就是放在台湾，那你在做搜寻的方面来讲，就会比较容易被搜寻得到。那如果说你的主机是放在美国，你要做台湾市场，那就会比较问题，能了解吗？好，那每一家公司呢，它的主机流量都不一样，像这个就是1G 而已，那你每个月流量可以100G。哦，那网站里面呢，还有一个叫做网址。哦，什么叫网址？就是上次我跟你讲到的，上次有跟你们讲到的，可以到网络中文这里，你这里可以去看一下你的网址要申请什么。那你网址可以用你的名称，用你的名称，英文名称来做申请。比如说。我用这个名称来申请做网址，然后选择英文语序的。那你看你要申请的是.com.tw 还是.com， 这样了解吗？那一般台湾就申请.com.tw， 好的话就按确定。他就跟你讲说，你这个名称没有人选，就是目前就只有你选而已。那你它1年是800块，2年是1600，这样了解吗？哦，这个是属于公司网站的。那如果说你是像我这样子个人的，那你只要去申请个人就好了。比如说随便乱打，好，我会选择英文的，然后选择 idv.tw 就好了。没有人用，那你就可以用，这样了解吗？那他跟你讲说你1年才400块，所以我做这个网站，我只花多少钱？400块，这样了解吗？但是我可以赚人家多少钱？5万块，因为这个都是有改过的，这样了解吗？好，所以你可以像你们接下来做的部落格，你们就可以用 IDV 去申请 IDV。那你这边就会有自己的网域，这样了解吗？好，所以我们来讲网站呢，
基本上会有哪几个你要花钱的？第一个，网站空间、网站主机，这样了解。第二个，网域。那这个呢，一年可能是比较便宜的可能是3000块，那这个比较便宜的可能是400元。大概就你一年会花费的费用就是大概这样子的价格，这样了解吗？那这个是你自己做网站，懂吗？但是如果说你是请人家做网站的话，这边有一篇文章。如果说你让人家做网站的话，请你把这些你想做的把它加起来，至少网页设计就3万，这样了解吗？那比如说你要再加购物车多少？最低5000，部落格管理最低2万，商品搜寻功能，什么叫商品搜寻功能？就是人家打商品能够找得到，就5000。分类筛选，就这样子。好，你看你要做什么？产品管理2万，线上付款2万5，所以你把它加起来就知道说，你要做网站，做一个网站你要花多少钱，这样了解我意思吗？所以这个是最基本，你自己会网站主机和网域，你自己会做。如果说你不会做，这个等一下会传给你们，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你们大概要花多少钱在做网站上面？这还不包括行销费用哦，这是做网站而已，这样懂我意思吗？好。个人网域就是你出去就是你是个人嘛，像我这个就是属于个人。公司，对，那你就是要用.com .tw， 那就觉得你很 low， 你懂吗？对啊，不懂的人会不会觉得没差？像我们懂的就知道说你是个人的 ，IDV 就是个人，除非你内容很好，对啊。但是以权重来讲的话，公司大于个人，差400块，我觉得一单啊，还不落这样。你也要算诶？你一单400，你有遐欠吗？叫做计无条买一包就差不多要500块以上。一单400，你算一个月偌济？40块一个月40，你除以30天呢？对啊，你感觉一天工作你除以24小时啊，10几块啊，你除以24小时几毛？对，一天才1块多而已啊，对，1块多对，你会是啊。你会因为了解我意思吗？点看其实也还好，点看也是800块，但是点看大部分都是做国际化，国际。因为大陆就搜寻不到点看。对，对，所以你要说做国际的，就是点看。对，像我这个就是，这个就是打看，打看。所以这个也是1.800。对啊，1.800。那这样应该就要用点看，不要用点看。看你啊，如果说像有些就喜欢点TW，点TW叫台湾搜寻会比较快。像我这个就是点TW，在搜寻上面就比较来得快。那这个就是，其实都可以用不同的方式去做。对，你可以去玩的，这些都是我自
过的，所以这可以跟你们讲这样，这样了解吗？哦，所以你们可以去申请啊，因为400块其实真的很便宜啦。像我就申请了一个400块来玩，然后用个部落格架一架，这样就可以了。那至少你拿出去，你要去面试或是干嘛，你就有一个东西可以糊弄一下这样。对啊，这东西我做的啊，对啊，对啊，就是像之前被人家骗了3万块一样，懂吗？对啊，他其实没有那800块是我付的，对啊，他根本就没有花任何的，他只是加个协作平台这样子而已啊。那我现在问你们，协作平台简不简单？蛮简单的，但是他也可以，你不懂啊，你不懂就人家说你就协作平台加个网站嘛。我说哦好啊，那就加个网站啊。对啊，就被骗了3万5啊。对啊，对啊。所以它算是一个比较便宜的价站，它价网站。是啊，但是我觉得。他骗人家的话，但是你不懂啊，对啊，你不懂啊，你就。你如果不想要花更多的钱加一般网站，那可能这个就是另外一个。是啊是啊，他就跟你讲说你要架很好看的网站要花5、6万，但是协作平台3万多块你就可以用，你要不要？我说好啊好啊好啊，对啊，但是你学完之后就觉得靠被骗，要了解吗？因为花钱买经验，所以之后也是那一次经验让我学到这么多东西，然后也可以像你。对啊，因为你自己出来创业，你拿钱给人家花，这个是很痛苦的事情。所以我之后就自己架，自己学这样子。像这个都是学很久，架成像这样子，购物3层，你都会在上面购物啊，对啊。这个也是啊。它像这种购物车有免费的，免费的比较少了，但是如果 WordPress 那种啊，那个是有，可是你要自己去研究，对啊。好，那这里是网域的部分，所以一般我们来讲的话，第一个稳定性当然是要选择稳定性啊，就是你要去选择一个稳定性的网站主机。第二个，你要一个网站空间，网站空间就是像刚才跟你们讲的这个，就是我不见了，就是刚才那个什么几 G 那个网站空间。那第二个是你流量限制，那我会建议你们就是一开始玩的时候就是选最基本的就好了，不要去选那个什么1个月1年花6万多块，不是6万，就是1年花1万多块那种，那个就比较顶级就不适合。像我就是从基本的1年可能2、3千块去玩就好了。然后控制台呢，控制台就是你的后台你要做专职的后台，所以你要会专职。什么叫会专职？因为像你看，像这个网址是我申请的网址，对不对？可是你看哦，像我们下午会讲的。像这个就是部落格给你的网址，所以你必须要做转址，也就是说我要把这个网址转换到成这个，所以你必须要懂 Recon， 就是不用钱，但是你请别人家转址要钱。对。
须要会做 DNS 的设定，就是你必须要去写这个叫做 A 记录和 C 记录这些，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要必须在它这个网站里面有一个它会有一个设定里面，你要把这个网址转换到你的这个网址这里，这样了解吗？叫 DNS 设定，那你才可以拥有一个你自己专属的网址。不然的话，你就是这一串就是你的网址就是这一串，这样了解吗？那人家就是找不到你，你要叫人家打这个，请问谁要打？所以你就是要做转址的东西，就是叫 DNS 转址。那很多主机呢，就是你在买的时候，它就会给你看要不要注册网址，你就直接注册下去，它就帮你直接转，你就不用再转了。那部落格是比较麻烦，部落格是你要自己去做，你要自己去转的，要自己去转。那转址其实很快，那我也被人家转址过，收钱。对啊，就点设定2下，放两个东西下去，1500啊，被赚1500。但是你不会，就是要被赚。所以最好是你去找有客户服务技术资源的，就是你去主机商里面有那种客服的，你请他帮你赚，那不用钱。这样了解吗？那网域呢，它就有分com.tw、org.tw 这些就是你可以到这里来做申请，这样了解吗？所以等一下这个我就贴到你们的那个社团给你们，然后你们自己去来这边玩玩看，去申请看看，这样好不好？你今晚等下开落呀。